王子出场。人家中文很好的啦。我的 English is not bad. Your English is very poor. 哎呦，我好羞你那个脸。Black white 共，我没共，黑白共啊。好，丛林吉米，对，这是你的中文名字。对，就是我的中文名字。为什么呢？为什么会取？因为我的英文名字没有翻译。你的英文叫什么？James Milne。James 什么 ？Milne， 所以你不会说 Milne， 好，很难翻译，对不对？对。可是丛林怎么取出来的？这是我的小名，所以我叫什么 ？Jungle 吗 ？Jungle 对 ，Jungle Jimmy。小名叫 Jungle Jimmy， 他就把它翻成中文。对，丛林的丛，对，也不好写。还以为从日本来四个字，四个字。我的名字叫丛林 Jimmy。乱讲。来台湾多久了？差不多四个月。那你的中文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学的？从台湾开始还是之前？来台湾以前我不会说中文。哦，对啊。等一下，你是来十个 ten？ 对，十个月你就可以知道了。台湾的口音是14。因为他说十个月，感觉很像是四个月。那就更厉害了。对，十个月像他这个程度，我们现在讲，你都听得懂？大部分。大部分的，对。而且他讲话没什么口音哎。非常聪明哦。很厉害。来这边呢、啊，尤其是在这边的外国朋友，对语言好像都蛮有天才的，大部分啊。好，这个来台湾十个月的澳洲朋友是来，请他做一个自我介绍。是，大家你好，我叫丛林吉米，我是从澳洲来的，我27岁，来台湾以前我不会说中文，可是现在越来越好，对啊 ，Yeah， 我最喜欢台湾 ，is 台湾好棒，好可爱。对、yeah, ，我的星座是金牛，我的生肖也是牛，所以。哦，金牛又是牛，好，都配在一起了。还有没有需要的？好了 ，Ella 需要一件。I need a card。哎呦。等一下我开给你，不是 card 的，英文差啊，对不起。哦，各位女生，对于王子的第一印象感觉如何？请选择。A 段班，一半一半哦，这个算 A 段班，对，因为他是外国人灭灯的。请举手。四个，那其他的呢？其他的请告诉我原因。来，明娟，请说。我觉得他的眼神好杀哦，很杀。就这样，那这样看，因为他没压眼，外国人都这样。没什么。没压眼。好可怕。哦，没压眼。许冠英。不是啊。我觉得好可怕，光太亮他是、他说灯光，我觉得很可怕。哦，你是说看起来凶？对，好可怕。他是说你的眼神看起来有点，更凶啊！人家已经说你凶了。王子刚刚有说他喜欢夜生活，那他的晚上一定很丰，晚上的生活一定很丰富，这样有点太多。我们还是多了解一下。你的夜生活有哪一些？怎么夜？我觉得台湾的夜生活真的很好玩。有很多地方你可以出去。比如 KTV 啊，唱歌。还有呢？夜店、酒吧。电影院。很好玩，对。夜市算不算？夜市也算。夜市吃的东西很好吃，对。所以你没有办法接受。像夜店啊、酒吧这一些的，对，你常常去吗？一个月有两次，两次，对，去周末这样子。你说一个月两次是去夜店、酒吧，还是说出去玩而已？
不是出去玩的夜店酒吧，就夜店酒吧，对，一月一两次 ，OK 吗？你觉得？我觉得女生真的会有一点这样的疑虑，因为尤其他是老外，对，然后老外在台湾很受欢迎，直接问他，常常去夜店，你会不会常被搭讪？你知道搭讪吗？ You know, 就是女生。什么把搭讪有比把让他容易了解吗？抱歉，就是女生主动跟你聊天。讲英文啊，英文什么？你讲 pick up。哎呦哎呦，好会哦。对对对。不一定，不一定。我不记得。记得了，忘了。喝那么多啊？好，来丹丹。好，来丹丹说。If your girlfriend asks you to quit it, quit your nightlife, What do you think of it? 你讲英文啊，我要换。哎、欸，你这样他会尴尬的。听不懂中文。人家讲完英文的时候，你讲的是英文的、啊。我要有买一个翻译机来自动转换一下。好，来。如果他不喜欢出去夜店，我明白。可是我们可以一起去，很好玩。如果女生不喜欢去。不喜欢就是说你带他去了一次，他说我不喜欢，就下次不去，就下次我觉得我们不合适。哦，哇，他还蛮直接的。对对对，哦，因为其实老外喜欢去夜店，可能是因为很多的音乐啊，热闹，音乐，对啊，享受，而且里面的音乐，对，谢谢，哎，谢谢你啊，中英文，哎，你的音乐啊，我也听过，你也听过，对啊，对，在夜店，对啊，没关系，反正有音乐的地方他喜欢啊。我想请问一下王子，你在夜店的时候很会把妹吗？对对对，我知道把妹。搭讪比较难，把妹。可是有的时候，如果我没有女朋友，我要找到女朋友，可是所以这是一个方式。他的意思是说，如果他没有女朋友，所以他自然而然当然会去跟女生搭讪。其实这样子说是合理的啊。对啊，因为他想要找女朋友啊。那为什么他来这边呢？就是因为他没有找到。也对啊，如果这个男生在夜店，你说他完全不跟旁边的人互动，那他是去干嘛的？对不对？打坐。然后上面要洒水。沉淀自己。那也太可以了。这是一种试炼。对，那是一种磨练。可是老外在夜店都很。超会去贴女生的，不会，对，如果我有女朋友，我他就不会这么做。对，我只有一个女朋友，我不要两个，我不要三个。对，他的意思，他对感情是很专一的，好不好？大家冷静一下，好不好？哇，哎，这个夜店，我想不要再讨论下去。对，不讨论了，不讨论了。来，我们不深究啊。有小军他也是澳洲打工游学回来，来聊一下，先聊一下。你好，我想要请问一下，就是他是住在澳洲哪里？那他预计在台湾待多久的一段时间？你在澳洲住哪里？住哪里啊？巴里斯本，你知道吗？我知道。你有去过吗？有没有去过？没有去过。其实以前我也住在墨尔本。墨尔本哦，墨尔本大家就比较熟了一点。好，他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你在台湾未来的计划，念完书以后呢？现在我觉得对，我是品酒进口有兴趣。他对品酒有兴趣。对，所以因为听说他的父亲在澳洲有自己的酒庄。所以你希望在台湾做这个酒的进出口的生意，对不对？OK， 所以有可能会待在台湾。对 ，OK， 罗拉，哎，罗拉也是从英国，他从荷兰，荷兰。我小时候待过英国 ，So I have a question to ask. Do you mind dating a girl that's taller than you? Would that be a problem? 你几公分？179。179。My feet 11. Yeah， 我也一样，所以 OK， 没关系。好了，各位，想要了解王子的生活，请看。我喜欢踢足球。因为对我的身体很健康，而且可以和我朋友一起玩，一起聊天，很开心，很快乐。另外我在学品酒，因为在澳洲我爸爸有一个酒窖，小时候我会偷偷喝，我也喜欢酸酸甜甜的口味，以后也想进口来台湾卖。我喜欢活泼幽默的女生，如果我是你的菜，我请你吃一口，要不要？很可爱。哎，你会很多招哎啊！
他会把妹。如果我是你的菜，快来咬一口啊！其实这种男生蛮可爱，会逗女生开心的。对呀、啊，目前有四个人留灯。小姨，请问王子现在有在工作吗？除了念书以外，有工作吗？现在没有。现在我要念书。我念了两个事情。我念中文。我也念了品酒。品酒在品酒的、okay. 你在啊？学校里也有品酒这个课程。哦，所以他现在主要还在念书就对了。那你要什么时候毕业？还有多久的学生生活 ？When were you？ 以前 ？When were you？ 我不知道。你不知道？对啊。你现在念大学吗？大学在对。几年级？现在我不知道，不一定，因为如果我学中文说得很好，我可以毕业。因为他现在是语言学校。你现在是 language school 吗？对。还没有正式进入这个大学 major something 来。对。OK， 好。OK， 好，黑鸡。就是我想问他在来之前，他在澳洲有做什么样的工作或在做什么？我也毕业的学校。以前我的工作是我不知道怎么说audio engineering。Audio engineering？ 对。音响就是做音响工程的这些东西啊。是哦。OK， 接下来推荐完了以后，如果还有灯亮，就是王子都要选择喽。谁推荐你 ？Who recommend you？ 谁吧？可能哥哥。哥哥，对，我哥哥。Your English is very good. Yes, I know. 对 ，better than this guy. 哥哥要推荐，哥哥在澳洲。对。所以他要从澳洲寄这个 video 过来。对。OK， 来，我们来看看王子的推荐。Hi, I'm Tom. Hi, I'm Megan. This is Toby.I'm James's brother. James tells us that he's having a wonderful time in Taiwan. He's really loving it over there and he's made some really good friends. James is a fun-loving guy. He loves traveling. He's an honest bloke and we really love him as a brother. Have fun, James, and good luck. Oh! 太棒了，太棒了！开心开心，有人留着灯。既然有人留灯，我们就可以来玩一下超级明星脸。怎么玩？他有明星脸，像谁？像谁？来猜。他哥哥也有，有，而且像是同一个人，对，对不对？哦，两个亮灯的，对啊，罗拉 ，David Beckham， 喏，贝克汉，哎呦，贝克汉，不是，很多人说我看起来像啊夏卡利，他自己破梗了，你怎么那么厉害？他真的有点像夏卡利，有点像，可是我还没啊看到夏卡利，我不知道，没关系，他不错，你知道你才知道，对。原来这就是夏克利啊！嗨，夏克利 ，Nice to meet you。重点不在明星脸，重点在有两个女生留着灯，分别是罗拉跟佩姬。太棒了！好，那我们先从熟朋友开始啦。好，佩姬。王子你好，我是佩姬 Peggy， 然后我今年30岁，是摩羯座 B 型。然后我非常喜欢旅游，我去年有去欧洲自助旅游过3个月。哇，对，然后你这样要请假？我是之前辞职，因为不可能3个月那么久的假，哇，对，所以我就决定辞职，然后就去玩。那很好哎，人生很棒的一个经验。这个为了自己喜欢的事，好，一定要一段时间放空，是充实一下再往下走。没错。好，罗拉。Hi， I study translation and interpreting. I hope to be an interpreter in the future.So basically, I'm okay with English. Okay, switch to Chinese too for the benefit of others. 我现在读的是我，因为我现在读的其实就是英文的口译，所以我本来就是对于翻译这块就是我还蛮 OK， 所以英文对我来说是还蛮自然的。那我自己，小时候有待过英国。那上个学期，也就是去年的9月到1月的时候，我去荷兰当交换生，所以也见识了蛮多欧洲还有世界各地的朋友，因为很多国际学生，所以我对于外国朋友认识外国朋友来说是对我来说是一件很棒的事情。好，很喜欢结识各国的朋友。是的。好了，接下来你要提出一个问题。对，你的问题是。我的问题是，如果你跟外国人约会，你父母觉得怎么样？就是其实我以前就都还蛮
蛮多外国朋友，嗯，对，然后也有走得蛮近的外国朋友，所以我爸妈已经习惯了。OK， 一开始他们有什么反应？因为像我还有接待外国人，我是沙发客，嗯，然后我甚至还邀请沙发客，就是请外国人，就是有点像借出你家沙发，让外国人住，然后就让他们来我们家，嗯，对啊，然后我爸妈也都会就是跟外国人互动。哦，罗拉呢？完全不介意，因为之前我们是全家到英国，我爸爸是到英国去读学位，所以我们在英国过了两年的生活，所以父母对于，然后我之前就是很多朋友都是外国人，然后我读的大学实在是读外文系，所以也是很多外国朋友，所以其实父母对于这个状况应该很习惯。对，准备好了 ？OK， 请开始。差不多了，对。可是女生呢，跟男生一样高。对。问题是女生的比例比较好，所以看起来好像会比男生高。对对对，腿比较长。没关系。关我什么事啊？好，为什么会选择罗拉？因为就是她的个性啊，真的很呢。很活泼耶，很活泼，活泼，对，喜欢，对，我喜欢，对 ，OK， 观念上应该也比较接近。对，罗拉呢？就是我觉得他的习惯，他的兴趣，其实我还蛮熟悉，因为我弟弟很爱踢足球，嗯，然后我弟弟他现在在巴黎读书，那他之前在波尔多，所以每年就是回来都会带酒回来，所以我其实也还蛮喜欢，就是你们一家都周游列国啊，哦，所以对于外国朋友非常熟悉，恭喜两位，来一起去约会吧。做不完的事情，在一起吧。你们觉得罗拉很漂亮，她也很高，我喜欢很高的女生，我喜欢她，我觉得我跟她可以约会很久。高个子的罗拉第一次来就顺利配对成功，她会希望有什么样的约会呢？我梦想中最喜欢的约会是去我带我去吃一个很特别的餐厅，就是我平常没有机会去吃的餐厅，然后吃完之后可能去秘密的地点看夜景，我觉得这样是一件也是非常浪漫，或者是去看一个地下乐团的演唱。他是全智贤，绰号大全，火辣性感，说话直白。南美洲的人喜欢大屁股。你喜欢这种花美男型的男生吗？可是抱不动我啊，我感觉很敦厚老实，以外就是从我这个角度看他屁股很翘。我是 Asian Beauty。总是语出惊人的他，参加约会八次却都没有遇到牵手的王子，终于在第30集遇到了年纪轻轻就创业的腼腆王子简伟霆。自己觉得？我就是要当老板娘的人啊，拜托。你当老板娘的人？你的意思说你现在已经是老板娘，还是未来你的梦想是当老板娘？当夫人。当夫人。对。一句想做你的夫人，让大权留灯到最后。一周后，老爷跟夫人约会去了。约会这天，伟霆提早抵达目的地，等待女主角到来。现在是3点，我在捷运西门站，然后等全智贤来。我今天心情还蛮紧张的，可是今天就蛮冷的，我也不太知道，对吧？接个电话。喂，你看到了？好，我在就马路旁边出口这边。好，待会儿见，待会儿见，拜拜。穿太亮了吧？会吗？这样子很有精神呢。不愧是大权，一出场就气势惊人，还边走边吃，真的非常做自己。台湾版《我的野蛮女友》就在今天上演啦！
你要吃哪一个？好，男生决定咸的，然后女生决定甜的，这样好不好？好 ，OK， 那我要。非常果断，解决了点餐的困扰，还可以互相分享彼此的餐点。Good idea！ 哎，那你知道我们今天要做什么吗？今天来，你不用担心，我已经帮你安排好了，就是我的野蛮女友约会行程。哇塞，大全连约会主题都想好了。I believe 这就是命运的安排吧？伟霆 hold 得住吗？吃完了我们就去溜冰，是冰刀的那种。你有溜过冰吗？是最后一次。是冰刀，是那种，就是你知道那个花式滑冰那种冰刀。对，你有溜过冰刀吗？一次，小巨蛋。我没有溜过，等一下你要教我。可是我上次溜一溜就跌在地上了。你可以叠在我身上，你可以叠在我身上。我溜完冰，可能会去打个棒球。吃饭、溜冰、打棒球，大全不愧是导游，规划了满满的行程。但是只有这样还不够看，要来宣示一下这个约会的守则。好。这守则是？就是我说一遍，你跟着一起，跟着我一起念一遍。好，手放在心脏。然后呢，一只手举高。我就喜欢整这种老实的男生，好好玩。哎，我听到。我全智贤。丁文婷。我全智贤，我说我讲什么，你跟着我一起讲。我全智贤。我全智贤。你叫全智贤啊？我全智贤。所以我要说。你看你自己，我丁伟霆。哎，我愿在，我愿在。哦，等一下约会进行中，等一下约会进行中，表达十足诚意哦，来完成这次约会的进行，表达十足诚意，哦来，怎么讲国语？约会进行。好，在约会哦，有任何问题哦，都可以向全智贤发问。在约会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向全智贤发问哦，任何问题哦，但不包括你想妈妈。如同电影情节般，连约会守则都准备好了。虽然用心，但可别把伟霆给吓跑了。约会进行过程中是非常重要哦。好，绝对绝对哦，好绝对哦，这个也要一起，绝对绝对绝对不可以，不可以不小心，不小心爱上全智贤。爱上全智贤，这个意思是不要偷偷爱上我吗？哎呦，大全这样露骨的告白也太害羞了吧！哦，一连串约会仪式完成后，总算可以好好享用美味的午餐了。餐后，照着规划好的行程前往下一个目的地。哎，好滑啊，好像踩到香蕉皮哦，你知道吗？我在学放开这个手，然后伸出来打你。我们先要相互扶持。哇，溜冰真是个约会的好地方，两人小手拉大手，互相依偎扶持，迅速让感情加温，一段冰上奇缘就这么浪漫展开。的约会行程即将进入尾声，野蛮女友全智贤与一路体贴相伴的王子简伟霆，对今天的约会会有什么样的想法呢？我觉得伟霆啊，真的是一个很好的男孩子，而且就是跟他聊天的过程中，他就是我知道他的想某些想法都蛮踏实的，然后他也很努力、很上进这样子。然后我很希望跟他成为朋友。我觉得我自己本身是比较走日久生情路线的对象这样子，就比较像是我可能不爱你的那个李大人啊，跟佑卿的这种关系，就是常常可以一起出去约会啊，吃吃饭，然后不会尴尬，然后什么事情都可以聊，都可以分享这样子。然后我觉得伟霆啊，他是一个
可以发展的对象这样子。对，我非常看好他。今天出来玩的心情还蛮好玩的，因为其实璇璇很厉害，他会安排一系列的活动，然后从我们开始吃饭到后面再去溜冰啊，然后去打棒球，就觉得蛮好玩的，而且他就很聊得来，是一个很活泼的女生。那你觉得你跟他有可能就是有可能往交往方向走？有可能吗？就我觉得我们比较像好朋友，因为好像我跟他聊天好像会是那种就是好像很久没见到好朋友，然后一开始聊大家就停不下，而且就是会互相捉弄斗来斗去那种感觉。虽然一见如故，但没有情愫，让伟霆最后决定离开，独留全智贤在约定地点。今晚我的野蛮女友约会实况悲剧收场。等等，没等到人的全智贤竟然……我现在马上打给他。只能说不愧是全智贤，史上第一人约会失败，还把王子叫回来。是谁了？对啊。你是谁？你是谁？你来了。看到了。我看到了。怎么那么假？可我为了这样写之后给你，也不给你了。王子，借我看一下啊。对。借我看一下啊。虽然现阶段当不成情人，但相信两人会成为很好的朋友。未来的事情谁又说得准呢？至于卡片里大全写了些什么给伟霆 ，This is a secret。更精彩的约会实况，我们下周见。只要不放弃，这里就是你的舞台。男生来这里啊，女生到哪里？对不对？下个礼拜继续跟我们一起约会哦，拜拜，下周见，谢谢大家，谢谢各位。